我们到达齐云山谷的时候，雨仍然淅淅沥沥地下着。第二天早晨，如天气预报所说，雨停了，我们便按照计划从光姑山农庄出发，开始了徒步。齐云山为赣南第一高峰，山势高峻，因山顶终日云雾缭绕而得名。不久之后，我们就碰到一群从上面下来的年轻人，他们说上边风很大，有雾，什么也看不见，劝我们不要上去了。后来我们才意识到，这群人应该是没有登顶就下撤了。下撤原因可能是装备不足，他们穿得太单薄了。马上就进入雾区了。现在是海拔不到1500，已经是大雾弥漫了。希望天气预报能够准一点，11点以后出太阳。开始往上爬的时候，因为出汗，我们连加绒都脱了，但到了这里，却不得不一件件的又穿回来了。
越往上爬越冷，最后夫人穿上了大衣，我也穿起了羽绒服，还在外面套上了雨衣。很有特色的蚂蚁堆。石头的迎风面都变成这样了。现在还有20米爬升就到顶了，可是还看不见啊。登顶后找了个背风处，想等着看看能不能云开雾散，结果是没有一点希望。上山的时候，我们就在齐云山寺的边上吃的饭，但因为雾大，居然没有看见这个寺庙。下山经过这里，才发现齐云山寺。
走几步歇一会儿。您这在山上啊？山上住啊？没有，我等一下会下来。你这给谁拉的这是？啊？这给谁拉的？这是煤气那些，然后吃的。山上有没有房子？山上有一个庙啊。我就帮那庙送的哈。啊。哦，这是那庙补的货。对。他卖东西。今天上面人多不多啊？没人，就我们俩。没有人啊。走到雾的下边了，往湖南方向下山，台阶路一直通到下面的齐云山森林公园，然后是一条峡谷穿越的野路回到起点。这段路野趣横生，可以算是这条环线上的亮点之一。脚步，追寻着远方的风景，心中的梦想燃烧，期待着每一次的心动。远方的